哎呦，我们最近实测很多东西耶。当然，要不然我们自己都在口嗨、口说无凭嘛。那我们今天来实测看看。哦，那今天要测什么？那这次我们来测试我们黄声摄影机的收音效果。那这次我们以5米、10米跟20米，那分3种情况来测测看它的收音。那这次你就待在这里，那我就外面，我们来去实测。这里是5米，这样收音清楚吗？这是10米，这样收音清楚吗？这是20米，这样收音清楚吗？哎呦，这听蛮清楚的，对吧？看我们最远到20米，其实听得都很清楚。但是主要是避免说，如果我们有时候拍到有画面啊，可是又没有声音的辅助，会觉得好像我们这种做的监视器好像就是比较没有那么完整性。